没那么快啊。午安。对啊，吃粥啊，本来给我订饭，我说我不要。还有个香蕉，气色好差，对啊，哦，香香哦，叼起来你知道？有运气，我若搁拖落去就变败血症啊！等下外科医师要来给我看。他这个菜色很烂都不是我喜欢吃的，那没办法。没有说什么时候开刀啦，我现在重点要把我的超标值先压下来，才可以动刀，不然现在没办法开刀。徐先生，刚刚医生有来看我，他说我先让他先把这个控制好再说，现在不能动刀，像我有生命危险。还是痛啊，现在又在痛了。等一下我吃完，我要帮我打消炎止痛。血糖，你说早上吗？还是刚刚？早上77啊，刚刚105啊。他说一天要量4次啊。
哎，我刚刚出去外面买酒精都买不到那个喷的呢，2间都缺货呢。对啊，我要想要准备自己1瓶，你知道我这样子可以喷，你知道吗？不然这样子都没办法跟他们借来喷，你知道吗？哦，告拍价。晚上不要订了。对啊，不好吃。对啊，我还是不要了。对啊，我把菜吃一吃好了。病房有酒精那个是压的啦，我要那种整瓶的喷的啦，手动式那种喷的啦。别吃啊！晚上不要吃这个了，真正不好吃。然后在里面吃东西也不安全吧？对啊。我比较喜欢吃那个什么，我刚刚叫他帮我换一件棉背心的，我主要是要喷我的床啊，对啊，喷我的包包啊，喷我的手机啊，充电这样子，行动电源。对啊，我外面买，我买进来吃就好了啊。诊断出来了吗？你是说里面这一颗是什么东西，还是我的报告出来了吗？哎，这个灯很亮哎，等一下我可以叫他帮我关掉吗？不然我张眼睛很刺，我没办法睡觉。有比较消，还是红红的。他说没有那么快，好不好？你昨天才刚进来的，需要时间。因为发炎指数正常是1，我已经19了。白血球，你正常人家是1万，我14000。不会呢。他说有可能往
我的血糖都是正常，只是有可能是哪里引起的，导致血糖增高，也是这个也是有可能。因为我昨天晚上那时候血糖150几，有了，我有叫他到时候会再帮我抽血检查，他说他们都会处理，叫我不用担心。感觉这来这够头上啦，你看啦，里面还有头发啦，真的很不卫生呢。等一下我要申诉啊！你们这个便当跟谁叫的？里面有头发啦，里面有头发啊。白呀，干！几摆啊，白食啊，干！看到突然啊，就一个压扎起来啊。好，莫搁走哦。唉。没有了，没有再打了，休息了。刚刚打完抗生素，然后要休息8个小时再打。他不能一次打太多，对身体不好。对，我已经打2次了。然后除了我真的很痛，跟他讲他会再帮我打那个消炎止痛。没有，我就是很痛，我现在又痛了。哦，口服药吃的吗？有都有又都有给你吃了。好，我们现在要上去住院了，所以你要推床。我已经有病床了，
我很感谢我的姐姐，对我姐姐帮我处理好了，对，真的。哎，不是啊，感谢姐夫啦，谢谢姐夫啦。对啊，真的，如果没有他的话，我不知道等多久。对，我现在有病床了，现在要帮我推去病床了。对啊，哎，等一下我先关掉了哦，等一下再重开。对啊，哎，志成哥你好，志成哥，我就是胸部里面长一颗那个不知道是什么瘤，不知道。然后现在就是拖到昨天我才冲过来看，就是。谢谢啊。没有水平层啊，我帮你放掉。我那个手臂，我那个是这个啊。我这有9楼、8楼、7楼啊，这边。没准啊。系啊。我还好啦。这就无。5楼那有一只。